小时候的周深，也就是我本人啦，是个连说话都会脸红，一害怕害羞就会尴尬的挠头咬指甲的一个小男孩。他特别特别喜欢那种隔着屏幕跟网线另一端的朋友唱歌给他们听的那种安全感。他还有个名字叫做卡布，但他心中一直都有一个很小的但是又非常沉甸甸的梦想，就是希望能够有更多的人听到他唱歌。有一次参加一个节目，在台上站到的那一刻，第一次那么大声地听到了自己的声音，他紧张到破音，他听到了观众的窃窃私语，啊，他这个样子，那他会唱歌吗？那个时候世界很大，但是他很小，他时常怀疑，哎，歌手是会和自己有关系的一个事情吗？但是这个幸运的男孩终于遇到了很多很多跟他一样有梦想也闪着光的一群人，他们愿意把自己身上的光借给这个男孩，让他去追逐自己的梦想，去到越来越大的舞台。那个小小的梦想在逐渐成真。然后现在的我特别也想替从前的他感谢每一个听过他唱歌的人，正因为你们的聆听，才让这个小小的梦一步一步变成了今天的现实。还有一点非常重要的话，也希望你们不要害怕自己的不一样，也许他给你们带来过伤害，但是也因为我们的不一样，我们的光才更加闪耀。永远不要忘记自己有光，也永远不要忘记自己有梦。